你第一次打嗝，他的脸，打嗝，好奇怪哦，不知道什么叫打嗝，对不对？这是什么？好奇怪，为什么我会打嗝？怎么又打嗝了？好奇怪啊，看不出来为什么打嗝。又来了一次，真奇怪。打嗝了。打嗝了。打嗝了。奇怪，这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？为什么我的身体会有打嗝这件事情呢？到底是怎么了？你看前面，看会不会消失？妈呀，怎么这么大？这个到底是什么东西？好奇怪，大哥哎，就是这样，大哥。爸爸等一下帮你弄一弄。好了，拍完了，不要再拍了，来帮你用一用。大哥，好了，小萝莉大哥就在这里了，我要来帮他治疗了。